煲仔辣条上车，度蜜月去啦！到啦，这是你们的蜜月房，接下来的时间交给你们啦。哇，煲仔是海景房。辣条，你喜欢这里吗？喜欢。那我带你去海边玩。好。煲仔，好大一个猫砂盆。这是沙滩，情侣都喜欢来这儿。煲仔。你走开。你走了。怎么感觉背后一阵凉意？你谁？你是公是母？你对我有意思啊？不可以！对不起，我有辣条了。还是在这里比较舒服。